2名男子骑机车双载钻进巷弄，一停车，后座男子直接下车跑进一户民宅，骑车的男子立刻掉头在一旁等待。过没多久，男子冲出来民宅，一上车，机车直接扬长而去。原来这2人竟然是抢钱大盗。阿嬷背在身上，歹徒把他拉了。 把他抢过来，就可以拖到我们这个巷口这边了。对，然后这边压岁钱呢，受害阿嬷坦言，被抢的1万块其实是要包给孙子的压岁钱，回想起来仍余悸犹存。原来高雄林园这名阿嬷在小年夜晚上到住家附近邮局领了1万块压岁钱，没想到被2名歹徒盯上，直接把钱抢走。 当时2名歹徒骑车一路尾随阿嬷进入巷子，等阿嬷停好车后，直接下车行抢。得手后，林姓嫌犯藏匿在高雄住家顶楼，许姓嫌犯则逃到新北市。警方兵分2路，分别将人逮捕到案。这2名嫌犯在本辖是随机犯案，在新北市板桥区当场查获在逃 的一个主嫌领钱包红包给孙子，没想到却被歹徒行抢。幸好这2名嫌犯都已经被逮捕到案，不然这个年恐怕都会过得提心吊胆。3立新闻涂永全、黄大峰、周凯综合报道。